成王爷阴阳判。惊是朋友，惊困去，惊会忘记你，惊找伙有你的记忆。思念的天线，过海过山岭，情做风送着你的形影。你照这个药单去拆药啊？是。大夫，我安尼是安那？是安那药啊食落，还搁伫咧扫？这嘛，以前所开的药啊，拢是治标无治本。恁阿娘的病是长期的操劳过度所造成的。伊的身体啊，要好好调养，若无食，会愈来愈严重。我知影，大夫，我袂用个搁花安娘安尼爬落去啊！我求你开上好药材，我要互安娘好调养一下。你要开上好的药啊？啊，你有钱无？恁阿娘的病要长期的疗养。爱开真多钱呢，我只不过是一个大夫尔。你若无钱，我嘛无办法啦。大夫，我求你，只要会当甲我阿娘医好好，钱的问题我会来想办法。好啦，看你一片的好心，我就替你开上好的药啊，其他的你家己去想办法啦。多谢。是哦，唔天啊，这摆是你家己做出来的，当好好一个替死鬼，啊你唔叫着伊的心去投胎转世，哈，啊家己变成孤魂野鬼，啊走来这边靠要你，啊你哦，你，啊我实在对你真无落台啊！我是一个艰苦，我是一个烦恼一个少年，不知哪年会变有靠谱。哎呦，秋千啊，秋千啊！你嘛先家己烦恼你家己的未来心嘛，你想看卖，甲你一个完全拢无关系的人，看来撞上着你家己的生路，永世不能超生。你安尼做对当吗？就是安尼讲，10多年的时间咯，白白叫你浪费掉啦。亲像上文你一款的报纸，叫我要哪害人请。三千块、8千块，敢会用请恁替我向上天请求，可再还一摆投胎的机会？哼，甲上天请求啊！张青，你想看卖啦？像你这种心肠遐尼软、心肝遐尼善良的人，哦，就算讲给你100摆的机会，有还是同款啦。我看你也是留在这做你的水鬼好啦。刘天啊，阮兄弟哦，这摆若离开了，以后就后悔无期啊。
身体呢。这几年，多谢恁对我的照顾，我一世人无机会报答你，就只有等待后世人。后世人哟，后世人搁再讲啊啦，后世人搁再讲啊啦。喂哎呀，行啦，咱来走啊。好电话。头家，麻烦你甲这药单顶管药材好啊。少年兄，你也莫讲耍笑，并且一时啊一两，你就想要100年的人参哦？这念心啊手都买无呢。你请。头家，我求你甲我斗相共好无？我阿娘爸真正是就需要这笔100年参，只要你会当就100年参卖互我，我会当伫你遮做长工拄少啦。你哦，你是一个读书的人，你会当做什么工课？歹势吼，我遮吼无欠人工啦，你去部位吼问看卖。头家，我已经问几落间啊啦，伊讲敢若你遮有卖尔。100年参我遮确实是有啦，也毋过吼，你来了无着是啦。我第二底的心吼，早就互关老爷全买走啊！就算讲你有钱要甲我买，我无命卖你啊！啥物？100年参全部互关老爷买走啊？又搁是你啊！你今仔是哪？有做咩冤情要来申冤呢？官爷，我毋是来申冤的，我有重要代志，想要去关老爷。哼！你叫是你是谁啊？关老爷敢是讲你要见就当见的哦？可明是本官秀才，我有代志想要麻烦关老爷斗相共。哼！你小小一个散秀才，也是要见关老爷？你见了无冤情，也无告状。你卖面盲啊啦！关老爷袂记你啦！关老爷要记唔记，这是由关老爷伊家己决定的。请官爷高抬贵手，替我并无一个。甲你讲袂记就袂记，讲啊济也无效啦。我确实有记事啦，麻烦官爷和我离去，好明教阮不正。你过来也无路用啦，你也是紧走啦。叫你走你唔走，你唔走，小你二三大板哦。迄个人敢毋是迄天硬要过光明桥的迄个车站？伊是来这要创啥啦？袂用的，我着要赶紧等下讨救兵，要若无吼，伊一定稳死的。小姐，唔好啊啦！惠梨啊，是发生啥物代志？伫遐喊较大细声。啊，就迄个散秀才啊，伊伫咧关个大门口哦，去互张宝头压掉，刚想要甲拍呢。啥物散秀才啊？你是咧讲啥？我靠拢听无。哎呦，小姐，你莫阁甲我顶声啦！你明明就知影我讲的就是迄个硬要过光明桥迄个戆秀才啊。是伊哦，伊去衙门创啥？我哪会知影啦？哎呦，大小姐，你紧甲我来甲伊救啦！要若无吼，伊一定会去互张宝头讲死啊！咱来行啦！无爱啦，你互人拍，讲我啥物地带啊？我有啥物要甲伊救啊？小姐，你心肝内咧想啥哦？骗得过别人，敢骗得过我惠梨啊？自从迄天吼，你看到迄个散秀才了后，你就介意着伊啊，对无？哪有啊？你莫了后白讲哦。我后白讲哦。好啦好啦，啊小姐，你既然就安尼讲啊，安尼对吼，啊无，咱就莫加管人的影响事哈。惠梨啊，你真正无爱去哦？啊小姐就唔去啊，我一个查某干那去到路用啊？不如哈，坐咧遮陪小姐你食果子啊。你死查某鬼啊！我的心事哦，拢互你看透透。惊啦！你敢唔惊？哎呦好啊！你这个哪安尼哈？啊，提示我已经要暗啊，你搁跪在遮，已经跪才跪几啊时辰啊呢？我毋是甲你讲过，关老爷是袂见你的啦，你也是紧走啦。我唔走，
走，你唔走，我的官位是保袂牢呢。啊，你讲唔走，讲做叫好你走。有啊，真正要搞我气死！来呀！把这人拖走！走，放手！我去管老爷，放手！放手！你先冲啥？就这样，这个三秀才吼，一直规只方来公务啦。秀的哦，这是一种公务，这个赶走。你开个门卡口，一定想啥物完全要申冤啊！你无问我清楚，就把人赶走。这个代志哦，若是红我阿姐知影，看伊安怎向我阿姐交代。啦，大小姐，你误会啊啦！有就是哦，无啥物完全要申冤哦，一直规在遮啦。秀的哦，毋知叫人好走。你先退下，这个代志哦，交互我来处理啦。是。安怎？大小姐都已经讲要处理啊呢，无恁是啊，搁咧袂放心啥物哈？是。大小姐，我为着要伊治，我一日拍拼阿娘，我想要请管老爷将百年性命互我，请大小姐甲我斗相共。你先徛甲讲啦。你要甲管老爷买百年薪，你敢买会起？小的是无钱啦，啊，毋过这管老爷愿意将百年性命互我，我愿意一世人拢伫管个内底做奴才。你头拄仔讲的，敢是真实的？大小姐，你若是唔相信，我会当写卖身的契约。好啦，看你哦，嘛是一个孝子，我哪会忍心哦叫你做奴才？无安尼，你先回去照顾你阿娘，百年新代志哦，交互我来处理就好啊。我会替你想办法。多谢大小姐，请问大小姐，我当时会当摕你百年薪？上班哦，明仔载，若有啥事哦，我会先派人送给你补偿。大小姐，你代阮代着，我一世人若是无法度报答，我来世做牛做马，我拢会报答。百年薪对我来讲哦，只有小可代志啦，你唔要囥伫心肝头。我只希望哦，你会当为你将来拍算。你是一个秀才呢，你应该养家糊口，求一个光明回来。那安尼哦，就无枉费我对你的器重。多谢大小姐，你看会起。我毋是无想要养家糊口，只是我阿娘伫咧破病，我确实是袂放心。我恐惊要违背大小姐你的好意。喂，你这个人哪会安尼哈？遐尼唔知影好歹。你为着你阿娘的病，甘愿放弃出人头天的机会，还有你家己的理想，还有放弃荣过荣华富贵的日子，你是遮尼无志气吼，要哪会找到一个好的对象？阮兜遐尔散车，我哪有可能想要娶某咧？万年新的代志，就麻烦大小姐了。我先告辞，等待你好消息。小姐，这个人吼，真正是一个戆大呆啦！我都已经甲伊讲到遮尔背后，伊阁听无我咧讲啥。慧仪，你看我白讲啦，个人哦有个人的想法，这是袂当勉强的。对啦，你过来。啥物代志啦？安尼敢好？为你伤心又何必？为情甘苦又我想你遐，想我心飞飞。寒窗苦透，无人语。一条金榜万年枝，功名骄豪冤魂债，愿以子啊加一个。想不到，这个册竟然无值钱，伊安尼暗地，阿娘啊，是要食啥物？
讲哦，你唔通暗时啊，家己啊走迄个光明桥咧。啊，若无哦，迄水鬼啊，甲恁掠去哦做替死鬼呢。哪有可能代志啊？当你是捌啥啦？水鬼啊吼，甲普通鬼是无共款呢。水鬼吼是伫遐溪边的水底呢，啊随时要出来就要出来呢。咱吼爱离较远的啦，才袂无代志啦。少年，啊你要去光明桥遐哦？是啊，阮兜就住伫公园桥遐附近啊。啊你无听我拄仔你讲哦，光明桥骹有一个水鬼啊，要掠替死鬼呢。啊你搁敢去哦？就算讲有水鬼，我嘛唔惊，因为我的命早就是水鬼大哥的啦。啊这个少年，这个少年啊，无要听我这老伙仔讲啦，安尼哦，安怎死都唔知啦。水鬼大哥，我知影，我欠你一条命。我嘛知影，你即摆伫咧找替死鬼。啊，不过，我希望你搁给我一段时间，等我阿娘身体较好，我一定会来遮，追寻我的誓言。奇怪，阿娘甲啥物人讲话？阿娘，转来啊，宋秀才，你敢毋是迄大小姐查某囡仔？宋秀才，你叫我惠理就好啊啦。啊，阮是专工来遮吼，专药互恁阿娘啉的哦。你做啥物药啊？互阿娘啉？你啊，你紧甲老公主说多谢咧。请问老公主，我甲你也无熟识，你是安怎来阮兜？哎呦，宋秀才，你记忆足歹的呢。爱是阮兜大小。慧玲，我头一摆甲宋秀才见面，伊当然毋捌我。我先自我介绍，我是关老爷后生，我叫做老妹。老公主，你来阮兜是有啥物代志是？为你伤心又何必？为情爱的情，我着你遐伤大，心飞飞，太平有老公主，你来阮兜是有啥物代志是？你袂记起你甲阮小妹讨百年生的代志？今日我是专工将百年生送来，而且惠理嘛已经将百年生订好，互你阿娘啉了。是啊，你看，就是这啊。啊，老公主，多谢你专工来，我实在是毋知要安怎感谢大小姐。宋秀才，你安尼讲，就是甲我当作是外人。我听阮小妹提起宋秀才人品袂歹，为了阿娘放弃上京赴考，这实在是朝廷的损失。老公主讲了无毋对，是我甲你拖累的，你应该上京赴考才对。你唔通搁为着安尼的病，耽误着你的光明前途。阿娘，睇你最近是有拍算爱上京赴考，也毋过你的病也袂好，厝内又搁无人来照顾你，我确实是袂放心啦。你免烦恼，阿娘一定会等你考煞倒转来。是啊，宋秀才，照顾你阿娘的代志，你若会信任我，就交互我来代替你照顾你阿娘。哪会当安尼咧？老公主，你是关老爷的公主，我有啥物才调会当如此麻烦你咧？袂啦，袂麻烦啦。阮阿爹一向真疼惜人才，我哪会当甲宋秀才比啊？假使若是会当甲宋兄结为兄弟，我相信阮阿爹一定足欢喜的。知影家己啥物身份？哦，你这个人哪会安尼哈？遐尼臭屁，人阮小公主要甲你结拜，你阁唔肯互伊面子哦？惠理啊，不准你无来说。老公主，你莫生气，会当交你一朋友，我已经真欢喜啊。结拜代志就莫讲啊啦。好啊，结拜也好，做朋友也罢。假使你是想要报答阮小妹，你得好好考一个功名，那安尼就是对阮小妹上好的报答啊。这
男子汉做代志都爱较有气魄啊！你爱上惊赴客，宋夫人家我能逐工来，甲伊的病养好，那安尼你就当放心啊。文喜啊，老公子遮尔有诚意，你就答应去赴考咧。阿娘，我答应就是啊。安尼才是我的乖囝。雨水拍窗，滴滴有声。一路你东，我无影。像你心肝，明明无情，不知感觉。雨雨声吵阮规路暝，失恋的人有失眠款呢。莫讲我爱唱歌是心欢喜，伤心事用唱歌袂记。你心内的女主角我珍视，这出戏我啥物地位？全心全意感啊半点会当感动你，我到底输伊倒位？为你伤心又何必？为情艰苦又何必？卡拉 OK 唱落去，管他伊几暝，管他风雨落甲伊当时。